大家看到的卡坡，社区老大人做回家菜园，有人搬植草，有人搬菜，各自占用的区域，种植家己爱食的青菜，包括番麦、蕹菜，甚至是药草等等，都已经增加真有经验。诶，麻啦，诶，芝麻啦，迄就是迄我做迄麻油的迄麻啦，这唔免洗全呢，全一条条黏黏就用食，这都满意啦。从来就是拢唔捌落田的啊，第一遍提供这所在，按落来来遮种，来遮学啊，啊未晓教迄阿伯啊，八九十岁。每一开始，大家就用菜园各家养育，动手来种了后，互相分享种菜的撇步，是愈种愈趣味。西丰社区佫特别甲菜园好名叫做是安农场，做伙为家己食安全来把关。看它吼，从一点点长到大，然后又有丰收的果实那种，心情感觉得很好。袂歹啦，迄个运动你当。啊，就他食咱家己的有机的哩。安尼买到买阿妈较凉的时阵吼，大家会来遮烤草啦、挽菜啦，啊，家己种的菜哩，家己食哩，安尼足欢喜的。所有来做的人吼，虽然拢真健康，因为伊有运动啊，四肢上拢真正灵活啊，所以安尼行路上嘛，拢更加好些，拢身体更加较健康。草屯镇新丰社区古地名是番仔田，早期是被部族来开垦，属于农村部落。社区将安尼特色展现伫社区椰子顶头，尤其是健康菜园相当的受欢迎。二楼阁拍算来规划老大人食堂，咱来办一个讲啊老人食堂、老人共餐。啊，若有用这个，咱更加安心。啊，咱的经费上啊，咱有家己的物件哦，啊，所以这免烦恼讲经费吼，以后经费讲啊，咱上基本的咱的菜部分咱有。乡下古老人种菜比例超过14%，为了帮助阿公阿妈健康老化，社区真用心，亲像农场透过很低疗法，为许多人来打造一个绿色生活。记者林云新采报道。